这个红灯是故障灯，这个故障灯亮说明有问题。这是广东佛山寄过来的，要改3.2英寸铝合金款。从这个电流也能看出来啊，功率才20多瓦，正常空载这个没改装之前应该80瓦左右。他寄过来之前也测试了是红灯亮，我提前也跟他说了，假如有故障的话，我这边需要另收30元维修费，配件费另算，然后呢改装费是该多少还是多少。拆壳才发现侧面还有个纸条，说想拍个视频，咱们就简短给他拍一下吧，因为拍视频太麻烦了，剪辑也很麻烦。红灯亮代表着有问题，不过只要它原机的功率板没问题就行，咱改装只需要功率板，它这个原机的控制板有问题也会导致红灯亮，所以说装上4代改装套件自检一下，看它功率板有没有问题。经过测试呢，功率板没问题，可以放心改装，也不用收维修费和配件费了。提示前后风扇异常，这是自检时候没插风扇啊。前风扇这个没问题啊，到时候换轴承就行了。后风扇有问题异常，不是原装的品牌啊，原装的有3个型号，这个不是原装的，并且它这个无法换轴承，它没有轴承，是轴套这种，并且这个有很大的噪音，这个要和用户沟通一下，看他怎么处理。散热片拿掉之后，看到这个继电器是换过的啊，反过来一看，确实换过，不过人家是能正常使用，这也不影响使用啊，就不换了。这个120伏已经改完了，该打胶的电感两侧都打完胶了，这上面都打完胶了，变压器也改完了。然后屏幕这儿我有搞好的3.2英寸这个屏幕总成，直接换上去就行了。这个编码器还得再改一下。后风扇征求用户意见，换了一个，这个看着是全新，其实这不是啊，这是网上买的二手翻新的，不过我里边轴承也给它换了。前风扇是换了轴承，下一步就是装壳子。没有什么